有没有一种感觉，像是你人生的 WiFi 线断了，怎么祷告都没回应，读经像看密码表，聚会像打卡，灵修像在念咒语。最糟的是，你感觉神像打烊钟，而你心里只想大喊：神啊，你还在线上吗？今天我们一起来打开诗篇第80篇，一首来自灵命寒冬的 SOS 之歌。他的情绪浓到像咖啡加焦糖浓缩版，超浓苦但很真诚。开头就震撼登场，第1节，领约瑟如领羊群的以色列牧者啊，求你留心听。简单说就是，神啊，你不是我们的牧羊人吗？你该不会走错路，把我们赶进狮子洞了吧？然后诗人开始呼喊这句关键口号：求你使我们回转，使你的脸发光，我们便要得救。第3节，这句话在这首诗篇里重复了3次，第3节、第7节、第19节，等于是诗人3度呼喊，3度叩门，像不死心的客户在客服热线狂按重播。接下来诗人放出一段回忆杀，第8节到11节，你从埃及挪出一棵葡萄树，赶出外邦人，把这树栽上，它发出枝子，长到大海，发出蔓子，延到大河。翻译一下就是，以前你对我们超宠，像园丁一样把我们这棵葡萄树细心照料，结果长得满地开花，根本像黎明界的热带雨林。但话锋一转，你为何拆毁这树的篱笆，任人摘取？第12节，诗人语气突然转悲为怒，有点像吵架时对情人吼：以前你说爱我，现在是怎样？放生哦，让人来欺负我都不管。神的沉默被诗人解读成撤离，神的不动声色被感受为抛弃。熟不熟悉？这不就是我们自己灵里也会有的时刻吗？然后情绪开始升级，4到6节，耶和华万军之神啊，你向你百姓的祷告发怒要到几时呢？你眼泪当食物给他们吃，你使邻邦因我们纷争，我们的仇敌彼此戏笑。翻译一下就是，神啊，我们已经哭到可以开一间眼泪浓汤店了，你还不理我们。而且不止神不理，连隔壁邻居都笑我们。你信神，结果怎样？生活比不信的还惨。这种痛不只是被神冷淡，更是在信仰里被孤立的痛，是我还在教会里，但我感觉自己是神看漏的案子。但诗人没有停留在自怨自哀，他再次喊出那句经典副歌：求你使我们回转，使你的脸发光，我们便要得救。19节，你有没有发现这首诗最厉害的地方，不是神已经出手，而是人在黑暗中还愿意仰望光。诗人没有说快来给我解决问题，而是说主啊，求你让我回转，看见你的脸。面对破碎，他最大的渴望不是修补，而是恢复与神的关系，因为他知道只有神的脸发光，我们才会真正得救。信仰不是求神做事，而是求神显脸。这篇诗篇
是给邻里枯干的人的金句宝藏，它不是一首胜利之歌，而是失败里的盼望曲。它教我们一件事，即使灵命像葡萄园被野兽啃光，神仍然是园主，他知道如何修剪与重栽。我们不需要假装没问题，我们要学会带着问题来亲近他的脸。人生有时像荒芜葡萄园，但好消息是，神还没结束工程。只要我们愿意转向他的脸，他就会为我们发光，让失败的枝条重新发芽。